美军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海军陆战队上将邓福德周四出席智库座谈会，讨论在大国竞争时代美国的军事战略，其中着重谈到了中国所带来的挑战。详情我们请美国之音记者乔战为我们介绍。乔战。好的，卡拉。美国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海军陆战队的这个四星上将邓福德将军星期四在华盛顿表示，美国国家军事战略明确地写明了使美军保持强大的两大因素，其一是美国的盟友和伙伴网络，其二是当这个有利于美国国家安全的必要的时刻，美军投射力量的能力。他说，现在这两方面都面临着来自俄罗斯和中国的竞争，美国现在已经不能认为掌握这两大因素是理所当然的。那么当谈到这个中国时，邓福德认为中国的战略目标不仅限于太平洋地区，我们来听听他是怎么说的。首先，中国想至少在太平洋地区占据优势地位。第二，他们想要进入全球市场，所以他们的目标高于太平洋地区，伴随着那些目标的是军事足迹。邓福德将军是在美国智库大西洋理事会的一场这个讨论会上发表这样的讲话的。那么在会上，当他被问及中国的军事力量是否会在未来对美军构成直接威胁的这个问题的时候，邓福德将军发表了这样的看法。我认为中国今天就有意挑战美军在太平洋地区投射力量，并且满足我们与太平洋地区五个盟友的承诺的能力。邓福德将军还提到美军与美国企业界的关系，他认为双方的合作是美军能够在这个长久以来保持强大的重要的原因。我们继续听听他是怎么说的。为什么我们有着竞争优势？毫无疑问，从二战到今天，美军与美国产业界的合作关系，我们获取美国人民知识资本、人力资本的能力，创新的想法和我们的生产能力一直是让美军强大的因素，这种关系是很重要的。习近平也知道这一点，他称之为军民融合，清除中国军方与产业界之间的障碍。邓福德说，他对这个美国企业可能会间接地帮助中国军方获得重要技术感到担忧。此外，当被问及对朝鲜在导弹试射等问题上的意图有何评估时，邓福德将军表示，无论他本人作何评估，美军需要执行的任务从未改变。我们来继续听听他的说法。从2017年2月，我们的任务包括多个项目。第一，以我们所能的任何方式支持朝鲜半岛去核的外交努力。第二，就是依据我们的同盟架构威慑朝鲜对韩国可能的侵略或挑衅。此外，让我们自身准备好，当核阻失效时，我们能够做出反应。那三项任务一直都没有改变。至于你提到的有关朝鲜的意图，我对于他们的意图做核评估，并不影响我们每天如何执行这三项任务。邓福德将军说，他看到朝鲜仍然具有弹道导弹和核能力，美军关注的重点就是为可能的结果做好准备，保卫美国及其盟友的安全。时间交还给主持人。好的，感谢乔战带来的连线报道。